请问你的右手哪里不舒服？手腕，手腕，这个位置还是这个位置？好，这样多久了？两个月有，2个月，那中间有去别家看吗？有，花了多少钱？多少钱哦？嗯。有一千多跑不掉哦。哇塞，一次啊！没有啦，好几次，好几次，就用美好就换别家。好，那我来调看看喽。好，现在调完了，感受还会痛吗？不会，现在有什么感觉？没事了，是没事，但是这右手很轻哎，右手很轻，酸痛什么怪怪都没了。没有，那我刚花了多久时间？可能不到1分钟哦。对，就这样，这就是美式整复。好，谢谢。